魏琼对南猫一样，从季初比较不固定出赛，六月慢慢站稳先发，表示不论是第二棒串联中心棒子的任务，或者守最熟悉的一垒位置，心态都更加笃定。身份不一样，跑到第二棒的时候就遇到的状况，其实比之前还要多，有更多的想法，反而不会像之前就是空空的这样，没有办法做出一个可以控制的动作这样，但现在可以控制自己，然后也可以就是不要要求太多了，对啊。现在让我想法是，只要可以上垒或是助攻，其实都很好。南猫一样个性活泼搞笑，过去两年快速在中职被球迷给认识，但职棒终究是残酷的舞台，场上成绩比起高人气更加重要。面对网络不少酸民的批评，他用六月平均打击率305来回应，七月持续火烫，有连续两天开轰的好球画面，感谢三位教练的提点，扮演幕后功臣。我每天都会提早练，然后就是跟火哥、跟叶总，甚至泰山教练啊，这样去讨论那个打击的东西。对，那主要还是有让自己身体有习惯了，变自然动作跟前面中间这个磨合期就是需要一点时间的，所以就是没有太急。很多人都说，好跟坏只差一点点，就差一点点，就是那个一瞬间就会好。所以我可能刚好做到一瞬间那种感觉，所以现在就是保持这样慢慢的。低迷和手感回温之间，南猫一样认为只有很些微的差距，有时候更是自己想的太多，心理因素绑手绑脚。他给自己称职以及保持稳定这两个目标，希望可以把先发一垒手的位置站得更稳。 YT 台梁伟黄化君采访报道。